你不要过来啊！好了，你刚刚看到的就是我花了3天做出来的一个片头啊，只属于我自己。那以前我都是拿一个模板来，然后把里面的图片改一改。然后后来这几天我学习了 AE 之后，我觉得起码我知道怎么操作了。虽然这个片头非常的简单，没什么技术含量。那我这个人是比较爱分享的人。AE 这个软件它是有非常多的那个插件然后有插件的话，你就会事半功倍所以我在学 AE 之前，我看到很多教程都是说，这个效果我用了什么插件，那个效果我用了什么插件，对不对？我又到网上去找，因为有的博主他会把插件给分享出来，有的博主他并不会分享他的插件。一时脑热，我就直接跑到淘宝上买了一个AE 的插件合集那本期视频我肯定把这个也分享出来给大家，你帮我点个免费的赞，然后再来私信我，我把那个网盘发给你。我下了好几个音效合集，大概10几个 G 的音效，其中大概有1500个 MG 音效，就是专门用来做 MG 动画的。当然我其实也没有用到里面什么玩意儿，我觉得有点亏我觉得有点亏，所以我必须做这期视频，我要把它分享出去，分享让更多的人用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涛子。下一期我可能要说一下这个灯，其实这个灯也没什么好说的，我有2个这个灯是厂家寄给我的，我也不说它什么牌子了。下一期视频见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